看影片之前提醒你，热点网站有更多内容。另一方面，首相兼财政部长安华今天也暗示，那即将提成的2025年财政预算案将会停止对超级富豪的补贴，尤其是富豪们子女的教育补贴。安华指出，明年度的财案呢将会继续延续昌明大马的理念，维护弱势群体的福祉。安华以教育领域为例子，就表示跟穷人相比的话，那富人的孩子更能够享受到政府津贴学校的教育设施，这是不合理和不公平的。因此安华透露，政府将会重新评估富人所享有的教育领域补贴的分配，以便补贴只会提供给真正有资格的人。来看一组国内快报。首相兼财长安华今天表示，富裕家庭的子女比贫困群体享有更多政府资助的优质教育设施，这种不合理情况有必要纠正。只是目前要考量到的问题是如何评估贫困儿童与精英群体之间的比例。安华表示，他知道有一些政策不受欢迎，但为了帮助有需要的人，这是势在必行的。沙拉越将成为我国的第二个稻米之乡。农业及粮食安全部长莫沙布表示，由于吉打和吉兰丹经常遭受到水灾冲击稻米收成，影响国家粮食安全。他提到，沙拉越政府已经事先拨款了510级来提升农业领域，并考虑与联邦政府合作以实现这个目标。槟城总警长韩扎今天针对传闻指有上议员强迫私人保镖食用猪肉的案件，在接受媒体访问时透露，警方目前已经向4个人录取口供，而有关案件还在调查当中。他也表示，当局将在近期内完成调查报告，并提呈给副警察司，以等待进一步的指示。